缺德，让我一边荡秋千，一边看小人书，我的眼睛，都看花了。这我倒没有想到，别急，我来帮你画一副眼镜。哦，你进来画吧。哎呀，谢谢你。既然你不喜欢这本书，那就把它擦了吧。哦不，我太喜欢这本书了。别跑，别跑呀！小熊猫。不，我不要擦掉这本小人书。那让我看看呀。那好，咱俩一起看。这太暗了，看不清楚。我们找个亮处去。你看，前面有亮光。呀，多好看呀！让我看。啊，怎么不亮了？皮皮，你给画两个太阳不就亮了吗？对，画两个，你一个，我一个。哦，太好了，太好了。哎。哎。哦，太好了，太好了。你快来看小书。哎呦，亮了，看不清了。哎呦，别急，我来替你画上一副眼镜。不要，我不要。不要画。皮皮，你画上眼镜就可以看书了。是吗？那好吧。好了，画好了。让我看，哈哈，我装得像。还是我学的像。去你的吧，我学的最像。我像，哈哈，快看这儿，你看，瞧我的，别急，我来帮你找。不见了，哎呀，这是个吃骨头了。哎呦，皮皮，你爬到哪儿去了？这是什么地方啊？皮皮，你怎么不来看书了？你不来看，我一个人看了。